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刮大风，外边又碰到一个现象，就是内机不开机，也咕嘟咕嘟响，这样半夜然后睡不着觉，还影响睡眠。今天呢给大家然后把这个情况也是解说一下。首先呢，这是因为气压的问题导致的这种，就是外边刮大风，气压高，室内呢气压低，室内机然后产生这个冷凝水在接水盘里边，然后外边的气压呢就会吹这个水，形成这种吹泡泡的声音，是一种正常的物理现象。那我们要解决呢也可以，就是在这个管这个不碍事的地方加上一个排气孔，这样然后外边气压高的时候呢，就通过这个排气孔把这个压力卸掉，而不会去吹内里的水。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，很简单啊。我们操作的时候呢，也可以先把电源拔掉啊。这是一个盖板，这个然后可以放到一边，然后呢，把这个地方爆炸带割开一个小口，轻一点割，不要割得很深。然后把这个爆炸带扒开，这个呢就是水管，在室内机产生的冷凝水通过水管排到室外，所以说这个水管跟室外的空气是相通的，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加个排气孔就可以了。这一段水管上面有点保温，把保温划开一点。好了，在上面然后加上一个孔。割开这个小口之后呢，我们找一段稍微粗一点的水管，可以那个家里有那个喝那个奶茶的那个吸管也可以，稍微粗一点的，然后把它插到这个孔里边去。不要插得太深了啊，太深了它就会影响这个里边的水往外流，插进去就可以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地方包起来固定上就可以了。包的时候要缠得紧密一点，要不然会漏水的啊。包完之后呢，然后咱再把这个爆炸带给它恢复就可以了。最后这个地方可以找个透明胶带把它粘一下，就 OK 了啊。